何事如此慌张啊？少爷他不见了，少奶奶，少奶奶晕倒了。啊！少爷见谅，少奶不重，少奶不重啊。二老爷，您慢点。 二叔，你怎么样？没事了吧？没事。第二，少爷人呢？你们是怎么看的人？之前不是说文宇神志不清，整日昏睡吗？二老爷息怒，少爷之前还好好躺在房里，我刚才扶少奶奶回来，就发现少爷不见了。二老爷，兴许是今日家里办喜事太过吵闹，少爷他自己就突然醒了呢。二老爷，少爷大婚之日逃走。 这是要张扬出去，让少奶奶以后如何自处啊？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慢点儿！不好了，老爷，又有何事？有什么话快说！这里又没有外人，是不是找到文宇了？回老爷，刚刚有人来报，说大少爷他正在天香楼里，怎么劝都劝不回来。 还到处说，说什么？你哑巴了？快说！少爷他说，那严家悍妇仗势欺人，他如今孝气未满，就要逼他强行成亲，真是有违伦常，倒犯天罡。住口！你简直是一派胡言！你还愣着干什么啊？还不把那个混账东西给我绑回来？去！诺。 少奶奶，你已经两日没吃饭了，好歹吃一口吧，这样下去身子会垮掉的。少奶奶，苏文宇，苏家大喜之日，他苏文宇宁愿在天香楼过夜，也不愿意回家做他的新郎。明明是苏家坚持要在孝气完婚。 却把脏水泼到我严文秀头上，这下整个京城都会认为我严文秀是个目无尊长、不知廉耻的悍妇。大少爷不是这样的人，他只是大病初愈，听见外头在给他冲洗，一时给吓住了。少奶奶，谁是你少奶奶？我并未与苏文宇拜堂成亲，我才不是什么少奶奶。 丧三年，长悲也。孝妻不易操办红事，你莫不是也以为是我严文秀硬要嫁进来的吗？ 礼不可废，却有情可循。我已向严家说明了一切。 这是你严家书摹的信，现在局势特殊，苏家确实也需要严家的支持。况且当年你娘怀你时，也和苏家指腹为婚，这次请你严家大伯出面做主，早日成亲也是顺理成章之事。 从今以后，我就是我，与苏文宇。 从此恩断义绝，再无半点关系。